大家好，买回来生姜直接放冰箱保存就错了，难怪您保存不了多久，生姜就会腐烂、干瘪、生芽。今天教你一招，生姜上只需撒上一把它，保存1年不干瘪、不发芽、不腐烂，方法超级的简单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我们先准备些生姜，生姜在保存的时候，这生姜千万不要用水洗，因为生姜呢，它怕潮湿。如果生姜用水洗，晾不干的话，生姜你不管怎么再保存，它都会腐烂、干瘪、生芽。咱们呢，先把生姜给它用白酒擦拭一下，碗中我们加入些53度高度白酒，然后把我们的生姜用刷子给它擦拭一下。尤其是生姜破了口的地方，一定要用白酒给它抹到。这白酒有杀毒消菌的作用，这样呢能给生姜处理一下，这样我们的生姜呢就不会干瘪腐烂。生姜全部涂抹好白酒以后，放入到盘中，让它自然的通风地方阴干。千万不要在阳光底下暴晒。经过2个小时，生姜上面的白酒已经风干，这时我们把生姜呢放入到保鲜膜中，然后我们在上面再撒点食盐，这样呢食盐能抑制我们的生姜生根发芽，撒上食盐以后就不会生根发芽，也不会干瘪，同时呢还能防潮。然后我们把生姜给它包裹起来，把里面的空气一定要全部排干净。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全部包裹好以后，我们把生姜呢放到阴凉通风的地方，或者冰箱的冷藏室里面，这样保存1年，咱们的生姜呢不干瘪不发芽。拆开保鲜袋以后，咱们的生姜和新鲜的一样。今天保存生姜的妙招就分享给大家了。如果家里面生姜特别多，一定要试试这个方法，非常的实用又简单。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这里。